你回来了，唐总。我做好饭了，马上就能吃了。小霸王，是不是只有以霸制霸，才能让你回心转意？
一会儿对我不理不睬，一会儿又跑去相亲。告诉我心里话，是不是你心里有刺？你心里的刺到底是什么？是我没答应你做你的制片人吗？还是我没看过你的书？还是说我让你帮我追别人，拒绝了你的表白？你还真是擅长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！所以都是唐月，这个吻算扯平了，下次再这样，我就把你当流氓打了。那就打，那就真打。如果这样能解气的话，再打回来。干什么呢你？下不去手。那好，那就咬一口，这样能解气。心里能舒服点吗？